挑战用红色金库里的武器箱开出了枪，赚100万。话不多说，直接用红卡开门。OK， 成功打开。红门里一共是有2个物资箱加1个武器箱。先开物资箱试试水。第一次开红门，也不知道爆率怎么样。3个字，有种不祥的预感呀。还有一个物资箱，不会也是紫光吧？666，看来今天是凶多吉少了。接下来至关重要的一个武器箱了，不求出啥金枪、卓越枪，给我来把稍微能用的就行。直接掏出我的精致美控，最好是复制一把出来。也是紫光，改进 MG3，可以，没有让我失望。MG3 也能玩，拿上直接返回大厅。装备上刚才出的大狙3，很显然战备是不够30万进不了3图的，所以得弄点护甲凑战备才行。一件带辐射板的4甲依旧不够，那再加个4头3包 MG3 配上夜视仪，这样战备终于是够了。那最终护甲搭配就选择这样了。接着子弹药品，直接3图开干。进入游戏，点开地图，咱们的位置稍微有点差劲，不过我记得左边就街海边是有一个春点的，开局可以去打一波。刚走到半山腰就看见他了。现在距离太远，等他靠近一点，走到没掩体的地方再打。就是现在，一枪头轻松搞定。5级甲掉了，还有一些剧毒子弹，子弹拿上。这游戏里的剧毒子弹可是非常恶心的，打中人啥都看不清。目前咱们护甲算是比较低级的，非常脆，所以我决定先去附近最近的 BOSS 店刷个 BOSS。不对，后面有个脚步，就在前面。一个小6级轻松拿下。6级甲掉了，穿上。那现在就差个头和包了，3级包完全不够装，必须弄个大点的背包才能进辐射。收拾完盒子，来到科学馆 ，BOSS 还在，赶紧刷了进辐射。轻松搞定，可惜了，居然是个粉罐，一套5级。有6子，好家伙，一个卧底仔。得亏他枪械不行，要不然肯定被他给秒了。把包拿上，得赶紧进辐射去，不然被卧底仔进辐射偷枪那就难受了。顺利抵达辐射，外围箱子已经被开了。现在这个时间点，估计能在主楼，直接找他去。现在咱们6甲加狙3，就算遇到7级也不是不能打。注意听脚步，在这附近有野怪，不好打，先找个安全的地方把野怪给打了。接下来就能安心收拾主楼这家伙。看见了，在后门，打不着，掐雷。丢完直接换位置。炸到了，可惜没炸到，再往后门丢个火。他出来了，好家伙，差点没秒。听脚步追我来了，往后封个火。这家伙直接踩火来干我，此时估计他子弹打的差不多，直接体验枪压制。拿下！大家都是残血，还非得来干我，防止还有6子，封个烟舔爆。是个红冠，好家伙，2件6甲，1个6爆，卓越美控加卓越 PKM， 差个6头我就凑齐一套6级了。咱们的初始武器大狙3终于是可以退休了。收拾完他的包，目前总估值还不到300万，说明还剩挺多箱子没开，开箱去。最后把矿给挖了，直接召唤车里矿车。OK， 目前咱们背包也是被塞得满满当当，直接开6。一局游戏轻松拿下接近500万，挑战成功。好了，那今天就到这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